俗话说，猫死挂枝头，狗死顺水流。这个习俗啊，绝对不是空穴来风。此外呢，狗狗死后是不能用手碰的，更不能把它埋到土里面。这个呢，也绝对不是迷信。真实的原因，100个养狗人，他有100个都不知道。我今天呢，给大家透露几个极其重要的养狗忠告，大家可以点个红心支持一下。这第一个就是狗狗去世后啊，咱们千万不要用手去碰，因为在狗心跳停止后的12个小时之内，这段时间虽然它身体已经死亡，但是它脑细胞还依然存活。这个时候，如果说你贸然的去触碰它的身体，即便你是轻轻的去抚摸它，它依然会感到疼痛，因为它的意识要脱离身体了。这个过程非常的辛苦，可能需要10几个小时，甚至24小时以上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只需要让它静静躺在那里，你就安安静的看着它，完成对它最后的守护就可以了。另外呢，咱们养狗人一定要知道，狗狗的一生啊，大概只有10到15岁，它们遇到什么样的主人，就会过什么样的日子，没得选择。所以说呢，只有遇到真心爱它、懂它的主人，它才能够得到幸福。如果说你想让狗在陪伴你短短的10几年里面都可以健健康康的，就一定要牢牢记住下面这几个养狗忠告。第一个，千万不要给狗吃煮熟的鸡鸭鱼这种骨头，因为狗啊，它只会吞咽，不会咀嚼，骨头的横截面它是非常锋利的，它会划破狗的肠道。第二个，不要给狗去打疫苗，宠物店大部分都会告诉你要我们每年都去给狗打疫苗，这个呢就是真正的挣狗钱害狗命。其实啊，疫苗打多了对它没有任何的好处，而且疫苗产生的抗体能在狗的体内存活5年以上。所谓每年打一次啊，完全就是骗养狗人的钱。第三呢，狗如果频繁的啃咬自己的指甲，然后呢指尖还红肿有异味，这就是狗得了指尖炎。你就去药店买上碘伏，再加上一个红霉素软膏，先用碘伏给它消消炎，然后再插上这个红霉素软膏，几天下来，狗狗这个指尖炎就好了。第四个呢，狗狗尿尿的地方有一撮毛，你千万不要给它去剪啊，因为剪掉之后啊，它就会尿到腿上，不管它尿到哪里啊，哪里都会发炎。第五个，如果说狗出现呕吐的情况，不管它是吐黄水还是吐白沫还是吐没有消化完的狗粮，你不要着急，你不要去宠物店乱花钱，你就到附近药店给它买上一盒阿莫西林，再加上西米替啶，当天给它吃，当天就能够见效。第六个，如果说狗出现了上火、尿黄，或者说想尿尿不出来，这个大概率就是得了轻微的尿闭。这个时候你也别慌，你就去药店给它买上一个阿莫西林克莱霍丹钾，再配合上这个金钱草颗粒，吃上几天，狗自然就能尿出来了。第八点，如果说狗狗老是抓耳朵、挠脖子，在地上打滚，甚至说拖着屁股在地上蹭，还用身体去蹭墙、蹭沙发，你不要以为它在调皮，这是它身上有寄生虫了，虫子咬它非常的难受。第九，如果说你发现它掉毛严重，还不想吃饭，精神也不好，或者说就吃的再多也不长肉，你呢也不用太担心，这个就是它体内有虫子了。第十，狗狗超过10岁，它就步入老年期了，它是真的很想多陪你几年，可是它的一生呢，只有短短的10几年。如果说你想让它多陪你几年，一定要定期去给它驱虫。但是呢，驱虫也不需要你到宠物店去花冤枉钱。今天我教你一招，每个月只需要花上1、2块钱，就可以把狗狗身上20多种寄生虫全部的清除干净。像常见的绦虫、线虫、活鱼虫，以及体外狮子跳蚤、品种螨虫都可以去除。它就是很多养狗大户还有宠物店都在使用的益虫宝。这一瓶里面呢有100片，狗狗每10斤体重就给它吃1片，每个月连续吃上3到5天就可以了。狗身上虫子你给它去擦干净了，它才可以精神好、食欲好，长得膘肥体壮的，多陪你几年。那这个益虫宝，如果说你身边没有卖的，或者说一瓶卖你7、80，可千万不要上当去买。我把正品链接放在我的主页橱窗了，点开我的头像就可以找到。赶快给毛孩子备上1瓶吧，学会了也可以分享给身边养狗的家人和朋友，他肯定会感谢你的。